Hello， 欢迎收看《狗狗共哈吧》，我是敏华。有没有觉得呢？这么好的天气，是不是很适合坐在草地上野餐听音乐呢？野餐哦，最近真的很流行。而说到野餐的客家话就是野餐。那我们今天就要带大家感受一下野餐又可以听客家歌的氛围哦，一起去看看喽。台三线上的新竹峨眉天主堂举办来转台三线驻村音乐发表会，邀请台三线驻村的6位音乐人共同发表驻村期间的创作歌曲，在草地上听音乐野餐，让大家可以感受客庄的浪漫氛围。人在一条山路，爱做事累吧。1点钟1把公车，弥漫爱大漂亮。音乐才子黄子轩也是驻村的歌手之一。在驻村期间，他除了跟当地的居民互动，也有发表一首好听的歌曲，呈现客庄文化。低凑平荡雅传董俗颂，这真的是人生一大享受。而对黄子轩而言，能够一直为客家音乐努力，是他人生最大的目标。音乐本身它就能够带领语言去跨越国界，也希望呢未来在国际上，我们能够用我们自己台湾这样子独特的客家文化，然后去全世界让大家来认识台湾这个地方。黄子轩用音乐呈现在地客庄文化，丰富台三线的文化底蕴，也让许多人听到音乐人返乡的创意还有活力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认识黄子轩与山平快。子轩呢是我很好朋友，在客家音乐创作上面非常的跟得上现在音乐的潮流，真的是客家之光。当然了，我们认识新的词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野餐，雅餐，雅餐。第二个呢，来看到就是发表，发表，发表。第三个，我们来学到一整句话，来看到就是在草地上野餐很舒爽。低凑平荡野餐懂俗颂，低凑平荡野餐懂俗颂。哇哦，夏天到了，天气很好的时候，在草地上野餐真的非常的舒爽。你们都有学会了吗？下次见，拜拜。